送走木匠之后，船长让我把木匠房间的门关上，不要上锁，因为一会儿呢还要拍照取证什么的。我就把他的房间门就关上了。然后呢，我就去驾驶台帮船长发邮件、写报告等等这些处理这些后续事宜。等天快亮的时候，船长让我去木匠房间拍几张照片。那时候刚刚有数码相机我就去拍照。我走到木匠房间门口不对呀，他明明我把房间门关上的呀，他怎么又开了呢？这门呢就这么半掩着。我虽然有些奇怪呀，但是也没多想，拍了几张照片呢，我就出来了。这次关门的时候，我就特别留意了一下，房间门呢是那种碰锁，你就把房间关上之后，那锁就会自动碰上，你不旋转门把手门是不会自己打开的。我这次确认把门确实是关好了，才又回到驾驶台。我心中虽然有些奇怪但是我也没跟船长说。又过了一段时间，船长呢让我再去补拍一些照片，我就又去他房间了。这你说，这就是门的不对了。你要是再这样，我可跑了啊！不过这种情况下千万别跑，你越跑越感觉后面有人追你。我教大家一招你就直接昏倒就得了。嘿嘿，开个玩笑啊！要冷静，一定要冷静，这是巧合，一定是巧合。我就这么一路安慰自己，回到驾驶台，把这情况呢跟船长就说了。船长他不信呢，他说行，那等发完这个电报我就下去，我跟你看看去。然后我们就又去了。哎呀，你说这是怎么了呀？船长也很无奈，他说了一句话，瞬间就让我更不淡定了。他说那就别关了吧，留着门吧，木匠可能不想走。我去，不带这么吓唬人的我紧跟着船长我就回去了。没过多长时间，代理来电话告诉船长，木匠抢救过来了，需要住院观察几天。公司也通知家属紧急去新加坡接人，把人接回去，让我们把他的行李呢收拾一下，送到医院。这件事处理到这里，基本上也就算是结束了。那船上就开始流行一个说法，说这木匠他不想走，他的灵魂回来好几次，所以就造成这个门呢总是自己打开。直到吃晚饭的时候，这大厨跟我们说木匠以前跟他说过，说他的门有问题，关不严，总是自己打开，说等他病好了之后呢要修一修。哎呀，原来是这样啊！你说这把人搞得人心惶惶的。不过谜底总算是揭开了。从那开始，我再也没有见过这个木匠。据说他回家之后呢，休养恢复的还不错，后来又上船工作了。所以在这里，我嘱咐船员朋友们，在外工作要小心在意，注意身体，带一些适合自己的常备药。虽然现在船上的医疗条件、岸端的医疗指导跟援助已经相当给力了，但是也马虎大意不得。这件事我们说完了。